当我的爷爷非要给我的孩子换尿布。你说我奇怪。过来。你不要过来啊！我这个当爸的回老家之后，再也不用带娃了，因为看宵夜了。我的爷爷奶奶帮我带娃。曾祖父带娃，哇！在我们潮汕呢，叫我的爷爷就叫阿公，然后我的孩子叫我的爷爷就要加个老字，就是老公。老公，就跟普通话的老公同个字，然后但是不同意思。你们那边方言是怎么称呼曾祖父、曾祖母的？爷爷在说要带孩子去村口。爷爷竟然还说要给村里人看看他的曾祖。阿公在解释说没事的。给他看看大太阳。终于放弃这个念头的爷爷，不甘心的爷爷要给曾孙来换尿布。以为只是尿布满的爷爷，当看到爸爸后，你说我奇怪。还说换尿布，爷爷此刻动作像疯了一样，让我来处理。过来。你和帆布的动作认真的吗？不带我。等我擦得快干净了，机灵的阿公才舍得动手。一个字，绝。动作还挺熟练的。换完衣服的卤蛋可开心。也怕孩子吹到风，又去关风扇。这大热天的，我太难了。爷爷怕风吹到孩子的头。干不干农调吹流风，看来只能开空调了。当然夸公妹。怎么会呢？这可是美的风雨者无风感空调，输出的大能量还能做到无风感，柔和出风，家里老人小孩都可以放进去的空调，再也不用担心吹着凉，还能开启主动防冷风功能，人只要靠近2米范围内，就会被检测到智能开启无风感，这样就不会只吹到宝宝啦。升级无风感防水滴设计，随时都能用，真的很舒适。爷爷说没有大风吹来。它的铋离子云除病毒科技，病毒去除率高达99.9%，洁净出风，为家里的宝宝和老人能提供更好的保护哦。洗完澡的阿公还是不甘心，我说怕孩子出去了，他就准备了2个。阿公无心，还伸头看一眼确认一下。下期再见哦，拜拜。